大家好，我是篮子王。今天我们来讨论这道 House Robber 和它的两个变体。好，那 House Robber 这道题非常简单啊，它的意思是，我们有一排房子，然后每个房子里面有不同的钱数。好，我们有一个小偷，要来偷这些房子里的钱，但是他不能偷相邻房子，不能两个同时偷，否则就会触发警报。我们的问题就是说，那这个小偷在不触发警报的情况下，最多能偷多少钱？好，这就是这道题的题意。好，那这道题怎么做呢？这道题是一个动态规划的题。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动态规划题的特点啊，其实就是我们对于当前状态。就是比如说，我们在这一点上，我们能偷到最多的钱，是跟之前我们计算的状态是有关系的，是通过之前计算的这个状态来得到的。啊，这就是我们这个动态规划的特点。那我们具体来看一下这一道题啊，我们怎么来分析？那通过分析的过程中，我们可以更好的理解这个动态规划的这个特性。好，说到动态规划，还是我们的四个关键点。一个是我们的状态怎么确定，初始化是什么，然后我们的转移方程，最后我们返回的结果应该是什么？好，那对于这道题来说，我们要求的是最大的可以偷到的钱。那我们对于在任意一个 stage，一个步骤，那我们肯定需要一个我们这个。在这一点上能偷到的最大的钱的这个 value，同时我们注意啊，在这一点的时候啊，我们有两个选择，一个是我们偷这一个点，偷这个房子，或者是不偷这个房子。所以我们可以这个 state 我们可以定义两个，一个叫我们 rob，一个是 nr，not rob。在初值的时候呢，我们这两个值都等于零。我们这样来说吧，我们来定义的是两个数组，一会儿我们可以 optimize 掉。这两个数组的 size 都是 n，就是我们房子的数量。好，那么对于初始化呢，我们可以说对第一个房子就是零。这个位置，nr 的零，如果偷它的话，就是它当前的值。我们举例子啊，这个例子中就是一。如果不偷这个房子，它就是零。好，这就是我们确定了状态跟我们的这个初始值，然后我们就可以计算这个转移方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过程是什么。如果偷了的话，这是二，这面是 nr 是零。那在对于第二个房子来讲，如果我要偷第二个房子之后，那我第一个房子肯定是不能偷的，所以我们是取 n2 这里面的上一个状态，加上当前这个房子的这个值是二。那如果我们不偷当前的房子，那之前的房子是可以偷也可以不偷的，取这两个的最大值就是一。好，然后下面我们到第三个房子。可以偷，可以不偷。先说我们要偷它的话，前一个房子肯定是 n 二，不能偷，所以相加等于六。如果不偷当前的房子，是之前两个值的最大值。好，再下一个房子，我要偷它，之前不能偷，是二加二四。那如果我要不偷它，是两个的最大值，就是六。在这个位置，我要偷是之前不偷加一。我要不偷这个房子，是两个之前的最大值，就是六。就这个意思，就是说，当前这个房子我不偷，那么前一个房子我也可以不偷。好，最后一个。那么，同样啊，如果我要偷这个房子，之前是不能偷之前的房子的，所以是六加三。
那我要是不投当前的房子，前面可以投，也可以不投，那我选择最大的值就是七。最后我们的结果就是这两个值里的最大值，就是一遍都走完以后，最后一个房子我投的话，我最大的值是九，不投的话我的值是七。那这两个的最大值就是说我们最多能投到九这么多的钱。好，那这很明显我们的转移方程就出来了。对于二这一点来说，我要偷当前的房子，那么我之前的房子就是不能偷，是 n2i 减1，再加上当前的这个 value，当前的值。那么 n2 它的值是等于什么呢？是等于之前 n2i 减1和 r i 减1两个之间的最大值。好，这就是我们刚才走的这一个过程。那我们转移方程就已经确定了，最后我们的结果就是，我们 r 最后一个 n 减1跟 n2 的最后一个元素，它们两个之中的最大值。好，这就是我们的结果。那我们这块注意一下，我们这个转移方程啊，我们看到当前的状态 i。只跟之前一步的状态有关，不管是 r 还是 n2，都只跟之前 i 都只跟 i 减1的状态有关，跟 i 减2跟它之前所有的状态都已经无关了。那么我们就可以做一下空间的优化，实际上我们这个 state 就不需要两个数组，而只是两个变量其实就可以。好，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代码。非常简单啊，这就是我们要偷跟不偷两个值。那么我们对里面的每一个值来讲啊，我们先计算一个，我们叫 pre 一个 value，就是我们偷跟不偷当前状态下偷跟不偷的这个最大值。比如说这两个，我先找出来它的最大值是六。好。注意，现在啊，这两个值都还是旧的值，就是我现在站在这一个 stage，在我更新这两个值之前，它们还是上一个 state 的值，我能计算出来这个六。然后，如果我偷当前的房子，那么我这个偷的这个值啊，是等于之前一个不偷的值加上当前房子的值。就是在我们计算这个值的时候，七的时候，是之前 not Rob 这个六加上当前的值。那我们当前 stage not Rob 就是不偷的值，就是我们刚才计算的这个 pre，这是一个 temp 的 value，是一个临时的 value，就是这一个地方的值是等于这两个的最大值。这两个是我们刚才已经计算好的，我们先保存好的值，因为我们这个。Rob 已经更新过了嘛？我们不应该用新值去计算这个 temp 的值。好，到最后我们 return 的就是偷跟不偷两个之间值的最大值。这就是我们第一题啊，这个非常典型的一个动态规划，这么一个题，非常简单，也是 easy 的题。然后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动态规划的特点就是。每某一步的状态是依赖于之前计算过的结果得到的。我们看这个转移方程啊，就非常明显啊。好，那么这是第一道题，下面我们看第二道题，Hausdorff 的第二道题，跟第一道题非常类似，但是这道题呢，就是说第一个房子它是一个。Circle，第一个房子跟最后一个房子是连起来的，我还是把它写成横的，但实际上这一个一和这一个一，它们两个是连起来的。也就是说，如果偷了第一个，我们就不能偷最后一个，它俩也是相邻的，或者偷了最后一个就不能偷第一个。好，那这道题我们怎么来判断它们两个是不是，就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啊？看它们怎么相邻不相邻。
实际上，整个思路啊，跟我们刚才讲的一非常的接近。唯一一点区别就是说，我们需要多两个变量。我们还是写成数组的形式啊。我们刚才是有一个 rob 偷和不偷的两个值，两个数组。那这时候呢，我们需要加一下，加两个，一个是我偷的值，并且我是偷了第一个房子，和我偷，但是没有偷第一个房子，所以这个是分成了两个类，上面的值呢就是都是我偷第一个房子为前提，我得到的两个值，下面呢就是我不偷第一个房子，not rob first house。好，那我们再走一遍这个过程是什么啊？首先，对于这种情况啊，我们来看，如果我偷第一个房子的话，那么我偷了它，那就是一，不偷就是零。如果不偷第一个房子，那我这个 rob 肯定也是零，not rob 也是零。这两个 r 跟 n2 的概念还是偷跟不偷啊，只是多加了一个条件。如果是第一个房子，我们偷不偷？好，从第二个房子开始，我们就跟之前这个思路是一样的了。我们偷第一个房子的情况下，如果我偷第二个房子，那第一个房子我肯定不能碰，所以是这个零加二变成二。这个 not rob 这块就是两个的最大值嘛，就是一。同时要更新下面这一个，偷跟不偷，偷是二，不偷是零。好，再看第三个房子，我把这个数组改小一点吧，这样咱们节省点时间。好，是这样的，这个一跟三是相邻的。好，对于三，我要偷它的话，之前只能是不偷，然后如果不偷它的话，是两个最大的。对于下面这数组也一样，偷它的话是三，零加三；不偷的话是二。对于五，我们把这个过程就都写在这块儿。我要偷五，只能之前不偷，所以是七。我要不偷五的话是两个最大值。同样这块儿如果要偷的话也是七，不偷的话是两个最大值是三。最后一个要偷，那么我应该是七，三加四。如果不偷的话，是两个最大值，也是七。这个数字一样的，我给改一下吧。我把这个改成二。要偷它的话，这块是六；不偷的话是七。好，如果没有偷最第一个房子的这一组值，这边是三加二是五，不偷是七。好，下面我们就要来判断啊。这几个值里面哪些是有效的值？第一个代表什么？代表我偷了最后一个房子。这时候这一组的值都是我也偷的第一个房子，那是不是不符合我们的要求？因为这两个最后一个房子跟第一个房子其实是相邻的，所以这个值不是一个有效值。好，第二个数组，这个值是我没有偷最后一个房子。但是我偷了第一个房子，对吧？这两组值都是我偷了第一个房子的值。好，那这个值是一个有效值。然后对下面这一组，我们再看，这个都是我们第一个房子都没偷。都没偷的话，最后可以偷也可以不偷，所以这两个都是有效值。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从这三个值中找到我们的最大值，那肯定就是这一个点。
好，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代码是怎么写的。好，这就是我们定义的这个四个这个数组啊，四个变量。然后在初始化的时候，我们看只有是我们偷第一个房子，然后我们把它初始化为。这个第一个房子的 value 就是这个位置，我们现在初始化的是这个值。好，然后下面就开始我们写的这个状态方程、转移方程，跟上一题非常相似，只是分成了偷跟不偷两组，偷第一个房子跟不偷第一个房子的这个两组来计算。最后我们返回的结果，我们这次看到啊，这块只返回了两个结果。这两个结果就是，其实是这一个和这一个。那为什么我们没有把这一个结果也返回呢？因为这两个房子相邻的房子啊，如果都不偷的话，这个值肯定是小于或者等于我们第二组这个值的。小于或者在我们这个例子中啊，它是等于的，但也可能小于，但是它不会大于。好，然后我们现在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一点，n 等于一，我们就 return 唯一一个房子的值，这是为什么呢？如果我们只有一个房子的话，如果只是按照我们下面的这个。整个这一个计算方法来做的话，我们的结果是不对的，因为，我们看初始值之后吧，我们只是初始了这一个值，然后我们这个 i 也是从一开始走的，就是等于是从第二个房子开始计算的，所以如果只有一个房子的话，其实这是一个特殊情况，我们要先做一个特殊处理。当只有一个房子之后，我们只要返回这个房子的 value 就可以。好，这是这个第二道的 house-robber 这种变成环形的这个题啊，跟那个 paint house 给房子涂颜色一个 follow up 也很像，然后方法也同样，就是把之前的两组这个数组再给它扩大，来记录第一个值。或者第一个房子是不是做过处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house robber 的第三问。这道题是说呢，我们这个房子的排列啊，是一个树形的排列。然后如果有直接相关的两个节点，比如说这个三跟二，或者这个三和一，有直接关系的两个节点呢，我们就。把它们作为相邻的两个房子，我们就不能去同时去偷。然后我们要求返回的也是我们的最大值。好，我们来画一下，2、3、4、5、6，比如说这样的一个数。我们说我们的这个入口啊是第一个节点，小偷可以从这面进来，然后偷里面的房子，然后不能偷相邻的房子。好，我们以前说到过啊，这个数的题很多我们都能用递归的方式解，因为数的结构都是一致的，就是说子数也是一棵树。好，那对于这道题，我们来分析一下啊，对于任意一个节点，任意一个节点，那么我们需要知道的信息是什么？它这个内部的逻辑是什么？来确定我们这个 helper 函数应该怎么写？这个递归的函数，好，那从这一节点看下去，我们计算它这一点，我们以前根据那个前面两道题啊，我们知道我们两个这个非常必要的变量，一个是我们要偷这个房子的值，和我不偷这个房子的值。
因为我们不能偷相邻的房子嘛，所以我们肯定是有两个置贷记录。那我要偷这个二的时候，那我们四五肯定都是不能偷的。所以，对于这两个子数来说，我们要返回的值肯定都是不偷这两个的值，这肯定是 nr 是要返回的。那如果我们在计算这一层不偷这一层这个节点之后，那是不是就可以偷下面这两个节点两个房子？那所以这两个节点里面的 r，我偷这两个节点的这个情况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由此可见，我们这个 helper 函数啊，其实我们要返回的是一个数组，是一个两位的数组。零代表不偷，一代表偷。好，那对我们这个 helper 函数内部的这个 logic 就非常明显了。首先，我们来看，我们要返回的就是零和一。先看一吧，如果要偷这一个节点的话，它两个子数肯定都不能偷，两个子节点。那这一点的值等于什么呢？那肯定是等于左子节点不偷的值加上右子节点不偷的值，再加上当前我一这个。就是这个当前节点的这个值，好，那如果不偷当前节点，那子节点是可以偷也可以不偷，那它的值应该是什么呢？是我左节点零和一里面的最大值加上右节点。零和一里面的最大值，这什么意思？就是左面偷和不偷，我能得到的最大值，加上右边偷和不偷，我能得到最大值。好，这就是我们这一个节点要返回的这一个数组一和零是什么？返回到它的 parent。好，除了内部的这个逻辑以外啊，我们还说了要。这个讨论一下这个退出的条件，就是我们临界的一个条件。那对数的这种题啊，一般常用的就是如果节点是 none 的话，我们 return 零零。那我们来带进来我们这个特殊情况下来看一看这个条件是不是适用的。那我们就对于这个叶节点叶子节点四来说，它左右都是 none。那么返回的都是零零。好，那带到我们这个条件里面来看，四节点应该返回的值是什么？那么它的一这一位，根据我们的公式返回的就是四，它的零这一位返回的就是零，这个是符合我们预期的。就如果我要偷这个房子之后，那得到的价值是四，不偷的话就还是零。好，另一个可能用到 none 的情况，就是我们三它不是一个叶子节点，但是有一个 node 是 none，这个返回是零零。对于六这个节点返回的是偷是六，不偷的话是零。这种情况下，我们返回的是多少呢？它的第一位返回的是三，根据我们这个公式计算出来的。那它第二位呢，返回的是六，就是不偷的话最多得到的是六，这个也是符合我们预期的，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临界。条件是正确的。好，那么我们就看一下这个代码啊是怎么实现我们刚才讲的这一步骤的。这就是我们这个 helper 的函数。我们说了，我们返回的是两个值，一个数组，零代表当前节点，当前这个房子我们不偷，一代表我们要偷当前的房子。好。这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退出条件。如果这个 root 是 none 的话，我们返回零零的一个新的数组。下面呢，这个就是我们的递归调用。通过调用，它本身我们能得到左子数的一组值跟右子数的一组值。那对于当前这棵树，我们不偷当前这棵树，我们这个条件。不偷当前这个房子的时候，
那我们的这个应该返回的值，就是左子数返回的值，两个值中最大的，加上右子数两个值中最大的。好，那如果我偷当前这个房子，那就是我不偷左边这个节点，也不偷右边这个节点相加，但是我偷当前这个房子的值。最后我们 return result，在我们的这个最 top 的这个 main 函数中啊。我们把我们的 root 作为 input 的这个 argument 传到我们的 helper 函数里面，得到的这个 result 两位。我们返回的是我们根节点偷和不偷得到的值，两个中的最大值。所以这道题看起来可能比较复杂，但实际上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非常典型的一个递归的方法。好，那这道题我们就讲到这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加我的微信，我们可以一起讨论。好，谢谢大家。